主料有大米和糯米、杏仁、糖和桂花。大米和糯米我是提前准备好的，泡好的。第一步骤，我先把它用搅碎机打碎。我们把杏仁一同放入打碎机，下一步给它们打碎。下一步，锅中剁水，把打成糊状的杏仁、糯米倒入一个容器内，等水烧开了，把盖打开，将糊状的倒入锅内，慢慢的倒入锅内，以免它成疙瘩。然后咱们加少量的白糖，如果要吃甜的，喜欢吃甜的多加一点。熬成粘稠状，咱们关火，把它晾凉以后，撒上糖桂花就可以食用了。杏仁茶的特点是色泽奶白，杏味香浓，老少皆宜。